绕山，山山不断，山套着山，一轮红日东方起，你要看日出，你得去东岳登泰山。陕西西岳是华山，北岳衡山就在浑源县，南岳衡山在湖南。河南省古代本是个中原地，登封县有座中岳是嵩山，首都北京城，又有海又有山，天安门西，南海、中海和北海，安定门里的什刹海，后门外里有景山，北京城门外，东西南北都有山，京南周口店，北京的人头骨的发现就在龙骨山，京北汤山有温泉，京东盘山、鸭脊山，首都发电厂，它在京西石景山，黄河发源在青海，昆仑山脉、雅哈拉大河寨山，祁岭山脉紧接着贺兰山，万里长城建筑在上边，八大岭、居庸关、燕京八景天下传，工业重地大西北。你们要去宝头，你得路过黑里斑斓的大青山，太行山本是抗日根据地，英雄们聚会在吕梁山，坚持了八年抗日战，打着敌寇望影而逃，东跑西窜，我们的民兵有神枪手，有爆炸手，我们的领导人智勇双全，有的是那天才卓越的指挥员。在1944年边区群英大会上，出色的民兵英雄就有100多人称模范，真撑得起花个千朵，朵朵鲜红，英勇战斗，要叫我说恐怕3年5载说不完。山西省有个解良县，倒有一座中条山，山里的泉水流不断，聚成了大池在山前，池里的水能够晒出，驰名全国，质量高，味道美，出产多的好白盐。你别看山西省离海远，保管您炒什么菜，你调和五味不缺盐。大同西北是云冈，云冈石窟里倒有那六朝石佛造像葬刻在里边。自从这个北魏开始，经过隋唐到五代，五代的艺术杰作就在龙门山、麦积山、宝顶山，唐宋雕刻真灿烂，敦煌壁画看飞天，我国佛教四处大圣地，九华山、普陀山、峨眉山、五台山，汉水上游五挡山，往西不远关中八景太白山，太白山西斜水岸诸葛亮病故在五丈原，后汉三国古迹孔明祠、马超墓在勉县，华清池水温暖，风景美是骊山，延安历史为古城，今天的革命圣地是延安。延安城有三山，宝塔山、凤凰山的城东不远清凉山。1947年胡宗南带领着几十万兵力来攻延安，我们的战士保卫延安，人人奋勇，各个当先不分昼夜，枪不离肩，马不离鞍，在毛主席的亲自指挥下，歼灭了敌军一大半，得到了辉煌胜利，革命巨大发展。到了今天，陕甘边境子午岭密密层层，森林广无边，山杏白桦、虎贞子、油松杜梨、黄刺梅密密层层生长在崂山，西北人民的好地方，陕北民歌口头传，我说的是远山高山、少林山、低山进山、花果山，陕甘公路华家岭的中间路过六盘山，宝成铁路啊上秦岭，秦岭高峰下有座观音山，秦岭隧道长有2300多公尺，工人们开山散路不等闲，越过摩天岭再走剑门山，大把山脉再往南，越过雁门霸天险，还要经过古剑道，跨过夹岭江里就能够到四川，穿山越岭修铁路，从此要打开了蜀道难，阿尔泰山我国仅西北，红松大森林天产的好复原了，阿兹克人营不夜落得成群，罗马牛羊有万千，甘肃兰州皋兰山还有一座五泉山，出了兰州往西走不远，你可以到酒泉，玉门油矿在那边，玉门油矿前山和后山，
生产石油的塔形铁架子，一个一个的紧相连啊，闪闪的白光，那是石油罐。它附在石油河两边，炼油厂蒸油的声音震山谷，运送那工业学的油罐车，一个挨一个的成群结队跑起来，就一溜烟。玉门油矿建设规模气魄世界，人人都称赞。为祖国创造事业幸福多发展，出油量远远不近四涌泉啊！乌霄岭是藏族自治区，牧畜发达，大小的绵羊在山上挨个挤挤，一眼看不完。要去隔壁沙漠地，远远看见鸣沙山，修着兰新大铁路，通车真方便。新疆帕米尔高原北边是天山了，山上终年不化的冰和雪白花花，山峰雄威冲霄汉。长江发源地在青海昆仑山，昆仑山北山下有个格尔木奴场，紧靠着山，山上流下来的冰雪水利用它浇麦田。牧业区牧业区中间隔着一座山，这一座山叫日月山。青海古语说得好，你过了日月山另是一重天。柴达木盆地有座油砂山，勘探队发现它是石油矿，大量的石油埋藏就在油砂山里边。地穷人的高山可真不少，再也高不过去这一座山。珠穆朗玛峰在喜马拉雅山，都说这个珠穆朗玛峰是世界上的一个屋脊，这个名字不虚传。中国英雄登山队在1962年登上这座山，你们去西藏登东南，四季如春，天气暖，森林要的喝水果，藏红花，藏青果，天然的金银煤铁矿就在龙岭山。康藏公路上，折多山、雀儿山、赫赫有名二郎山，白云弥漫，雪景儿真好看，个景色光辉，颜色鲜。二郎山高万丈啊，古树荒草遍山野，巨石满山岗啊，羊肠小道难行走，康藏公路被他挡。我们解放军铁打的汉，下决心坚如钢啊，是把的公路修到西藏，不怕这个风来吹，也不怕雪来飘的，一个个起早睡晚，忍饥挨饿，情绪高，开山挑土架桥梁，助了英雄立功劳。二郎山满山红旗飘，公路通了车，运金大军守边疆，开发大雪丰富的好资源，我人民享安康。这就是歌唱二郎山，解放军突破天险，克困难，到如今坦平的公路通过了二郎山。眼望山下大渡河，来到泸定桥，毛主席长征的诗句刻在上边。诗句是：红军不怕远征难，万水千山只等闲。乌岭尾一腾细浪，乌蒙棒佛走泥丸。金沙水派阴夜暖，大渡桥横铁索寒。更是岷山千里雪，三更过后尽开颜。尽开颜开笑脸，毛主席英明的领导建设社会主义社会，人民得到美满生活，幸福在眼前。云南省山清水又秀啊，故乡发源啊，在云南，云南省有个大理县，倒有一座典藏山，出产大理石，生就的彩彩花纹驰名世界，共赏玩。昆明城外山不少，玉案山、碧瑶山、太华山、华亭山，总的名字叫西山。站在了高山上，你们看得见湖光明媚，天池在眼前。茶花著名是洱海，碗大的花朵四季鲜艳在苍山。再往南，云南边疆上大威山、星火山、孔明山、太白瑶族、苗族少数民族居住就在山里边。矿场丰富，珍禽异兽啊跑满了山啊，稀奇的鸟类有几百种，孔雀、画布、茶花鸡、五色的鹦鹉窜窜蹦蹦跑满了山来。大龙山脉呀，在贵州苗岭、乌岭、大苗山、青林山、九万山，出产这个药的五味子、金银花、玉黄连，你们有病吃药不为难。还有那熊河水也石膏金里矿啊，计划的修通川人铁路去开山。要吃枇杷果，你可以到四川啊，岷山、夹岷山啊，满山上到处长着枇杷水，梨个大，孩小枇杷水多味道鲜。
动物之中啊，我国特产呀、啊，小熊猫啊，穿坑交际从草竹林内凡吃在深山，五山十二峰啊，峭壁悬崖呀、啊，插上天了、啊，吴山三峡，长江要到联系大西南呀、啊，小孤山大孤山在江心长。民族英雄李自成啊，被害就在湖北九宫山啊，黄河楼啊，他在武昌蛇山嘴，隔江汉阳，有龟山1955年啊，修筑长江大桥，贯通南北，从今往后交通不为难。九一山啊，他在这个湖南省啊，传说大是难寻，他死在这座山，汨罗山有一座屈原墓，屈子祠在玉寻山，端阳节大不屈原。跳入在汨了江心丧了命，人民们哀痛祭奠在江边，用熟叶包上了米作为祭礼，一起扔到江里边。到现在端阳节咱们大家吃粽子，这个风俗传到现在倒有几千年。湘潭县山清水又秀，遍地青松和绿竹，毛泽东故乡在韶山，解放军革命根据地他的湘西井冈山啊，井冈山地形险要，方圆道有几百里。1928年，朱德毛泽东会师就在井冈山进行了土地改革，展开了游击战，艰苦斗争啊，两次打破敌人在高山。井冈山给我们队伍做了根据地这一座山叫革命山。九江道有景德镇，专门这个出产瓷器，历史道有几百年。台子薄地子硬，一到右有七红有天蓝，山水人物花鸟鱼虫五种六样，稀奇的彩花真新鲜。九江不远雄伟之力是如山，大过山岭修养所，暑期修养在里边。东晋时代大林寺一片桃花，开满了山，从江西到福建，英沙铁路路过武夷山，武夷茶芳香适口，气味纯，红茶里边茶淡鲜啊，芙蓉山水多秀丽啊，风景好是古山啊，到处闻见了墨莲香啊，满山上木须一波澜啊，水杏花驰名全世界，清香优雅世界蓝啊，宋朝文天祥，明朝戚继光啊，在福建啊留下了英雄事迹，古迹传厦门港，鼓浪屿上啊龙头山，郑成功的月操台的古迹一流啊，在日光岩啊，笔甲山啊，在广东省广州市倒有白云山啊，海南岛是亚热带原始森林，巨蟒野兽盘踞就在山里边啊，有名的出产鹿茸玉熊胆，伟个壮丽啊，五指山太平天国洪秀全发展这个革命事业，他的广西紫金山桂林山水家天下，阳朔山水贾桂林，平地而起孤峰立，山峦亭秀不相连，老君洞啊，贺甲山啊，湖山燕山斗鸡山，碧莲峰好似个莲花瓣，一层一层堆上山，独秀峰一片青绿一片绿，风动山化山，七星山啊，奇形怪样像鼻子山。你们要是说出产，那得说台湾，台湾出产樟脑蔗糖金缕矿，水里的鱼虾多海产，你们要看风景日月潭，台湾有座大尖山，台湾的气候暖，台湾有温泉，台湾人民台的和蔼可亲又可敬的，勤劳朴素到处传，祖国疆土大多出产，你别忘了宝岛宝藏宝库那是台湾，从台北到台南啊，阿里山太平山的草山玉山八仙山的金缕矿产，安东郡山大雪山丹的山蓝大山碧南主山大武山啊，从浙江到台湾路途不太远，浙江南倒有一座阔苍山，黄岩蜜橘26000亩，珍贵良种香又甜，钱塘江路过河壮山啊，江水入海海宁县海宁潮好壮观啊，潮声似雷鸣，海水滔滔波浪翻啊，会稽山雁掌山走运河去杭州，远看天目山近瞧武陵山，西湖龙井翁家山啊，狮子峰凤凰岭一片青绿是茶山，上天竺中天竺下天竺的杭州梅园在孤山啊，从杭州到安徽著名的铁矿是马鞍山啊，风景好是黄山，黄山上多变幻，一颗是云海一颗是青蓝，一会儿寒一会儿暖，一日有四季，这边下大雨那边晴了天啊，黄山高又怪啊，松树古又奇，云海天都风，莲花风水汛风，九龙坝里有温泉，
黄山云雾珍贵，明察出产是黄山。江苏东北云台山山根下有一个国营淮北大盐滩，宜兴茶壶出在了顶树山，南京玄武湖远看栖霞山，孙中山先生陵墓埋葬在紫金山，浩浩荡荡啊扬子江，江南镇江城，焦山金山象山，三山之力在江边，江北扬州啊梅花岭，名不实可法医官主一流在上边啊，西湖的小金山啊，太古公园啊，疗养院去窝西到都山啊，马蹄山上往南看啊，太湖七十二峰在眼前啊，苏州古代是吴国地，七层宝塔古香古色建筑就在虎丘山啊，邓玉山啊在木渎，四棵柏树清奇，古代年代远，万古朝天天平山，国子岭啊是水利发电站，大别山外有煤山，山东济南府古代历城县南门外的千佛山，青岛海水大浴场，北秋水榆林爆飞泉，下线在崂山啊，老铁山啊在辽东半岛上，旅顺港白玉山啊，鲁迅公园在大连啊，公园里碑刻鲁迅先生像，碑下刻横眉冷对切腹指，俯首甘为孺子牛。去东北到鞍山，远看一片烟云雾，你数不尽的烟筒口，突突突突冒白烟啊，看得见啊一片片的红火光啊，光闪闪啊，那就是祖国的钢铁在鞍山啊，鞍山的钢铁埋葬无边又无厌啊，它就是建设社会主义社会的好源泉，重工业轻工业，巩固国防，钢铁它占先啊，大型的炼钢厂、薄板厂、无缝钢管厂啊，咔咔咔，机器声音啊不时闲啊，我国轻重工业继续大发展，机器转啊得用电，松花江蜿蜒长白山啊，那里有最大的水力发电站，再往北大小兴安岭，飞禽走兽野花树木生长在高山，动物有山鸡树鸡野猪东北虎，植物有蘑菇猴头野芍药木耳山牡丹，兴安岭下松花江畔了，那就是我们世界闻名的大庆油田，大庆人艰苦创业怀赤胆，顶青天踏草原，斗风雪战严寒，甩掉中国贫油的乐好帽，铁人的精神万代传，我国特产有蜜蜂养蜂场，它在乌苏里江晚达山，祖国的名山真不少，从东北到东南，从西南到西北，我说了半天没说完，我说着快你走着慢，眼前进了山海关啊，北戴河山清水秀空气鲜啊，东山是啊工人的休养所疗养院啊，西山靠海莲蓬山啊，琉璃河方山县啊古老石灰岩啊构成水云洞，它在上方山啊，那里有罗汉岭欢喜台，上云梯到了半山岩啊，山上有将军炮啊，小莫山的石笋林立好像十八罗汉大佛山，要和天水啊玉田山啊，近代建筑的潭柘寺，它的精细九龙起柱潭柘山，西山拔子处碧云寺、卧佛寺、净玉园在香山，早料写个山啊，看要写个山，我山多一时没看完啊，青山绿水，红山黄山金山银山钢山铁山锦绣一片好河山啊，远看老人山啊，近看书童山啊，走出九里山啊，来到了桃花山、百花山上，抬头看桃山、杏山、柿子山，红的鸡冠子山、灰的蛤蟆山、立着棒槌山、坐着罗汉山、黄花山、绿草山、白毫山、青石山、凤凰山、凤鸣山、麒麟山、金马山、八宝山、元宝山，围绕着苍松翠白万块争艳四季花香，楼台殿阁光辉灿烂的祖国大好河山。